娱乐圈内四大恶人之首，曾被誉香港最红经纪人，文静凄凉屋舞女。在香港影坛，亦是演坏人角色而深入民心的四位演员，号称四大恶人。他们分别是何家驹、程奎安、黄光亮、李兆基。何家驹的反派造型在香港号称演艺圈四大恶人之首，程奎安绰号大傻，擅长演江湖大佬一类恶人角色，黄光亮担当的基本全是配角，是香港影坛绿野中的一员。李兆基曾在多部电影电视剧中扮演反派角色。大家最熟悉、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何家驹，无论是凶恶型还是头像梳一半的可爱型，都深受影迷的喜欢。由林岭东导演、周润发、梁家辉、何家驹、张耀扬等主演的电影《监狱风云》上映，至今已经过去了整整30年了。其香港银幕四大恶人，何家驹、程奎安、黄光亮、张耀扬，有情有义，有血有泪，不失为80-90年代香港电影的经典之作。是的，周润发、梁家辉一炮而红，而饰演配角的程奎安、何家驹、黄光亮，凭借住令人印象深刻的坏蛋形象，也走红银幕。何家驹当年因三天输掉2000万而进入演艺圈，堪称香港电影圈的金牌绿叶。何家驹早年曾被称作是爆业巨子，他凭藉自身实力将爆馆经营得蒸蒸日上。后来何家驹染上了赌博的恶习，在短短3天内便输光了1000万身家。不得已的情况下，何家驹只好转向影视业，靠自己的文笔赚钱，给人写剧本打杂。何家驹可以说是周润发的恩人，当年周润发刚刚出道几年，演电视剧很红，但是电影就很差，甚至成为了电影的票房毒药，没有人愿意做他的经纪人。何家驹眼光很好，他看好周润发，决定要做他的经纪人。何家驹凭藉自己的人脉关系，为周润发不断的找机会寻角色。经过短暂的低谷期之后，周润发终于凭藉《英雄本色》里的小马哥一举成名，而作为经纪人的何家驹也一下子成了香港最红的经纪人。在荧屏上演了一辈子恶人的何家驹，现实中其实是一个非常平和的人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导致他一直没有结婚，到了晚年也依然是一个无妻无女的孤家寡人。何家驹当年因病离世，享年66岁。由于他膝下无子，身旁亦没有亲人陪伴，身后事主要由好友曹查理打理。曹查理更透露，在整理遗物时发现何家驹好几本存折都仅剩几百块港币，晚景凄凉屋舞女，令人不胜唏嘘。娱乐圈内四大恶人之首，曾被誉香港最红经纪人，文静凄凉屋舞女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